嗨，今天是阳的第7天，然后吃个6块钱一个的草莓，洗了个头，可以拍视频了。好甜的。好大一个。现在是能吃出来一点味道，但是我一点味道都闻不到。这个是60块钱1斤的车厘子。有没有人知道几天能恢复味觉跟嗅觉呀？一点味道都闻不到。我还买了好多千层蛋糕，然后都拍不了，因为我吃不下。蛋糕都是我没阳之前就拍的，然后这几天陆续都到了，但是都冻冰箱里了，还没吃。这个是阳光葡萄，40块钱一串。